主人小心翼翼，别把美丽访客给吓跑。你动作太大，它可能就会惊吓这样。你就慢慢的靠近它，好的 ，OK。农园里，小溪畔成群蝴蝶，后山上还有为数不少的独角仙。独角仙毕竟你一个小孩子很少不喜欢的，就是不喜欢养也喜欢看。原本种水梨的黄牛镇以观光着眼，改种蝴蝶食草，打造天然蜜源，还有整排落羽松成了九琼湖的景观地标。社区互相鼓励，多种树，不要一直羡慕到夏天就看人家玩水。我说让他来玩森林，树长大就有森林可以玩。农村景色、丰富生态都是旅游卖点。黄牛镇号召当地农民响应农村改造计划，让产销一条边。不需要说我要把这个水果搬到台北去，台北人来这里玩，来这里体验农村，顺便在这里消费。留在家乡就能拼经济，农民过往坐困农村的心态就此改变，有些不好的旧习性也慢慢被集体制约。到我们进到这一个阶段以后，我们觉得哪一家喷除草剂就有罪恶感，有那个罪恶感，很怕说，即使喷下去也会被大家去责备他说，为什么你可以喷除草剂？像在整个园区里面，步道非常多，登山步道非常多，对，可风格都不同。对，好像在这里我们看到的，就是用竹子搭起来，然后又可以消暑气，对不对？对，有点遮阳的作用。然后空气很厚哦，就空气很新鲜。环境很动酱就环境没冻僵，就环境也很优美。农村人口外流的问题在九重湖这里似乎并不存在，因为经过农村改造，150公顷面积近200户农家就当做一个大的农场，集合式的经营。一人好，不如大家一起好，也一起找到了农村的生命力和经济力。空气很好哦，环境没冻僵。空气很好哦，环境没冻僵。